规年各种进士书轩今仔日上午伫台南市长王伟体、进士书轩营运长蔡清儿等贵宾的见证之下，正式启用。感谢慈济长久以来对于我们同学的品德教育，有非常深的琢磨。除了我们慈中之外，事实上对于其他的学校的孩子，不管是用进士书轩的方式，或是用其他的方式，在帮忙孩子能够循善诱，在一个正确的道路上。非常的用心。这间进士书轩是由出身归仁的花莲主计病院副院长吴炳安所推动设立，希望透过进士书轩的成立，推动故乡囡仔的活土风气。另外，关庙国小以及外丁国小的进士书轩也伫咧今仔日启用。学校的因缘不太一样，但是都很有意义，也很重要。就如同就是在关庙国小是我们滨安副院长花莲慈济医院滨安副院长的母校，然后他毕业50几年，然后重新回到校园跟学弟学妹，那回馈除了回馈是把爱传承，那当然他住在归仁区，所以他也希望归仁有一间。那很难能可贵，就归仁也成立了一间阅读书轩哦。进士书轩伫全台湾有235间，其中伫台南就有42间，是比例上悬的社区。营运长蔡清儿表示，希望所有的囡仔拢会当善用册本内底的内容，把幸福实践出来，互规则台南市漂思乡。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